手中拿着一杯苦苦的咖啡，散發清潔香味。我的心還在期待着誰，想問這個世界哪裏是最美？是否愛情都會讓人沉醉？第二天早晨，第一滴冰冷的雨水，送走快樂也帶來傷悲。那晚風就像你為我留下祝福的眼淚回來，再給我安慰。